统 DLL 文件丢失、运行库异常、DirectX 错误丢失等问题，只要一键就可以完成检测修复工作。eTorrent 工具的问世，解决你的文件损坏问题。工具为了方便使用，可以进行全面修复，或者单独运行库，或者 DirectX 和 DLL 修复工作。选择开始扫描，软件检测出四个项目所缺失的文件。扫描完成后，发现电脑所有待修复项目。项目进去查看，可以进行批量修复，或者指定文件勾选修复，选择修复，软件就可以帮你修复缺失的系统文件啦。需要修复什么，就选择什么进行修复，就这么简单快捷。